发动机还是选择了大修。今天这台车温柔行驶了25万公里，发动机呢出现了严重异响的情况。现在我们来听一下它异响的声音。好，来启动。大神们，听听这是哪里响？帕西利亚。看下面也是出现了严重漏油的情况。车壳上全部都是机油，放油螺丝拆开，里面一滴机油都没有了。现在我们就可以确定，这个发动机的异响呢，就是这个机油漏完了，润滑不足导致的。接下来我们把发动机拆下来看一下里面是什么情况。现在这个发动机我们就已经拆下来了，可以明显看到这个发动机之前是更换过的。看看上面打的这些密封胶，绝对原装。这就是网上所谓原装拆车性价比很高的发动机，漏油、异响、烧机油各种问题，最终还是逃不了大修的命运。接下来我们就打开这个盲盒，看看它给我们带来的是惊喜还是惊吓，还有没有重新复活的价值。在拆这个气门顶筒的时候呢，我们一定要做好记号，因为它里面的每个磨损程度都是不一样的。现在这个缸盖拆下来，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活塞上面已经被烧出了一个严重的缺口。当然，这样缸壁肯定也是无一幸免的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可以看到缸壁也是严重拉伤。大神们来解释一下，为什么这只连杆的颜色跟其他几只完全不一样？是不是这个缸吃的机油要好一点？其他5个缸吃的全部是劣质机油。看看这活塞已经被烧出了一个很大的缺口，活塞环的话也被烧断了，这个活塞可以报废。小瓦也是严重拉伤，要是其他发动机早就爆死了，连听声音的机会都没有。这就是耐操的日系车。看这止退片都粘锅了。大瓦的话也是一样，惨不忍睹。曲轴的话也可以宣布报废了。现在这个发动机我们就全部拆开了，可以看到里面损坏的非常严重，已经没有了任何的维修意义。所以我们在选择原装拆车发动机的时候一定要谨慎。今天的小杨师傅可以提前下课了。